13。您好，我想办一张信用卡。办信用卡的话，您得先填一下这张表格。好的，填完以后是交给您吗？不，填好后，请到3号窗口排队就可以了。关于男的，可以知道什么？14。这是女儿专门给我们画的。这张画的景色实在太漂亮了。你看，花草画得像真的一样。我想把它挂起来，天天看。好主意，就挂在书房的墙上吧。男的想把画挂在哪儿？15。我们坐出租车去机场吧。现在正是上下班时间，路上可堵了，坐出租车去恐怕时间来不及。那怎么办？坐地铁去？坐地铁应该来得及，飞机还有2个半小时才起飞。男的打算怎么去机场？16。你怎么了？什么事让你不高兴？下午的足球比赛我们班输了。比赛总是有输有赢，下次再努力。就差一个球，实在太可惜了。男的为什么不高兴？17。你的包里没有，是不是忘办公室了？不会，刚才是我开的门。那你到底放哪儿了？你再仔细找找。我去门口看看，是不是掉那儿了。他们最可能在找什么？18。见到你真高兴，你已经硕士毕业了吧？是的，我去年就毕业了，但还没参加工作呢，毕业后直接读博士了。还是读经济学吗？对，研究方向是国际经济。女的读哪个专业？19-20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母亲对女儿说，选丈夫不能马虎，一定要考虑清楚。你看你爸，什么都会修，冰箱、洗衣机，连汽车坏了他都能修。没等母亲说完，女儿就说，我明白了。没想到母亲接着说，你明白什么呀？如果你也找个像你爸这样的丈夫，就别想用上新东西了。19。他们在谈什么？20。关于女孩的爸爸可以知道什么？
第21到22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我弟弟叫王小帅，今年四年级。他最大的特点是不爱学习，课前不预习，考前不复习，几乎没按时完成过作业。一天，他骄傲地对我说：哥，今天老师问了个问题，除了我，谁也答不出来。我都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问他是什么问题。他说：老师问，谁没交作业？21，关于王小帅，可以知道什么？22，说话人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是什么意思？